就很難過。Sorry， 想到就覺得說很心疼這樣子。很心痛。然後，那你這樣排隊排多久？因為沒想到來了這麼多人。差不多1個小時。在這裡區，但是看到新聞那個畫面，我也是想哭的痛。可是那位殉職的消防員，我都想哭。已經排多久了？我沒計算過，但是我也一直等。冇咁淒涼，所以過嚟咯，做個獻身啦，幫得唔多啦，唉，好淒涼嘅。一就見到大火嘅情況係會咁細。而家好緊受啊，唉，未得平復到，可能有啲工友識得嘅，都唔定。因為俾花消防員，因為消防員死咗。話俾佢聽佢好叻定係？多謝佢啦，講多謝。